甲骨释文第3集。中文即句正在学台语，台语安怎读？正在学台语文音的读法，无问题吧？即句话台语口语上安怎讲？当地学台语安怎写？尾三字学台语无问题，头两字当地安尼写。先来自我更正，地动词应该真侪人捌听过，很华丽的讲法，我信嘛用啊。伫马路伫倒位，我用即字地。即马更正，改用简单的即字，伫倒位、伫倒位，拢有人讲。即字文音读在。来看金文安怎写，即字图的金文、书的金文、在的金文安尼写，中途俗，毋是吧？明显是中书，是吧？甲骨释文安尼讲，在中书将反高，书者首位也，高者悬也，反高就是低也，读音就是低，意思是守着地上的物件，保存也。所以即字的白音就是读低。随来练习一下，在学台语，人伫台湾，人伫台湾，两音拢有人讲。小解说一下，音调的标示，为着方便罗马拼音，我就写分调；注音我就写变调，安尼标示较袂伤复杂，大家小注意一下。继续，中文讲人一直在台湾，台语讲人伫咧台湾。中文的一直，台语就简讲伫。我伫感冒，我伫咧感冒，这个伫是当伫，我当伫咧感冒。即字正也是正的本字，有精前的意思无？甲骨文安尼写，上面画一个四方形，下面是一支往上方行的骹，现代字就写作指，也就是骹指头仔，代表行动的骹。方者四方形的方，代表弯曲的方角，同时骹的前方有抵触到方角，表示交战当中。当伫交战，现在进行式过来啊，有无？甲骨释文继续帮咱解说，正即字就是现在进行式，读音当或者读音正。正的本意是出征鬼头方角，这个方角位伫遥远的高原上，俗称西翼人。正义这两字原本的意思，代表征讨鬼头人和羊头人。迄当时的文化是安尼，是无？小结论一下，台语的现在进行式就讲当地。文白交叉，应该爱寡时间来适应。为正开始，大家慢慢来体会，当地适应。中文正在做工作，台语文读音读做正在做工作。即马大家知影我要问啥？前三字台语讲当地做工课，教育部安尼写。工为何读音变空呢？即摆教育部写对啊。写即字课，学生囡仔如何写功课呢？甲骨释文写即字。工作白音读做工课。先讲一字台语的一个音，工，意思当夜，小心毛笔揢伫遐，莫去工着。不要动到毛笔，
写即字工。来看甲骨文的即字，顶面的一环就是工，动也。安怎动？用一支棍仔挖空，直画就是棍仔，口字形代表空，即字就是挖空的意思。白话读做空。即字空，上条的甲骨文有一个空，到了周朝的金文，下面的口字形演变为一环，成为现在的弓，意思是棍仔的上下拢咧工，文读音工。即字作，古文无任字旁，甲骨文画一个 V， 套伫一个歪的开口顶面，亲像鸟兽靠伫树蛙顶悬，并靠蛙切，白音读愧。到了周代的金文，愧即字佫演化成为子，子下面再加一环，亲像行路被环阻，文音读阻或者是早。阻演化成入声的音阻。顺续讲，早计程车安尼写。以上来归纳，讲阻伫商朝的白话音读做工愧，周朝的文言音读做工作。来习惯一下，当地做工课就安尼写。一开始袂惯势，确实这才开始尔。咱继续来试看卖，试看甲骨释文会甲咱带到佗。有一位国爸国母的兄弟安尼讲：不管你信不信，反正我是信了。至少写出来文章袂互全世界人误会，无对教育部写即种冒充意思，乌蓝白啊，毋知看有伫写啥。工课做完，转来厝内休困。先生，即字我知，进前写即字厝毋对，先改掉，爱写即马即字。即字将严将实，严就是血居，实顶面是大洪水，往日的大洪水，所以讲昔日。老师讲戇子地啊，血居黄淮平原的人要带倒。大洪水甲厝佫有啥物关系？若是日，为何秘伫下骹呢？毋是伫顶悬呢？若是日，为何初简的实即字下面是画若田字呢？来讲正经的甲骨释文的解说，将严将实音厝，严本意是屋前或者是山岩，伫遮是指屋前，就是俗称的年前。实的甲骨文顶面放着三排波浪形状的鱼布仔，下面是竹片编织的四方形台架，台中的一环是实意，重点哦，表示台顶铺着天开的鱼布仔。铺台语讲厝，或者是厝。厝即字可解说做屋青下当地抢鱼布仔。先来熟悉即字韵切音读虚，虚字旁嘛。阳雄方言讲虚拍呀，拍本来就中日，后世为着方便区别部落的部，所以加一个日字旁，敢若真有道理是吧？来看甲骨释文，日头虚遐就是扫日也，所以毋是拍，是阴间也。阴间台语讲枪，有一个片音的青，佮加一个韵母腰，合起来青腰枪，抢鱼布仔。转来讲结论，厝
将盐将食，盐是恶青，食是像鱼脯仔，合起来就是恶青下当底像鱼脯仔。温雾这是生活的所在，也可说厝是甲和房屋的综合体。这是甲骨释文对厝的原版说明。温文仔看，体会东夷人的文化。阮若是有讲重大的所在，请以此为标准。搁看说文解义对食的解说，日义、喜字甲处同义，规句合起来应该看无啦吼。有闲你慢慢仔比对甲骨释文。另日仔，咱嘛来学习车字旁的用意。来看和食字旁有关系即字小。说文解义讲是痛也，将心息声，有怪怪无？来看甲骨释文，息是指存放真久的鱼干，息代表往日，息少爷，鱼干是可久藏爱珍惜的食物。转来看说文解义。将心息声是毋是解做将心将息？痛是毋是解做阿嬷疼孙的即字疼？第31节有讲过，珍惜、珍爱的意思。即字安怎读？直观上可能就读和龙潭的潭共音。这个姓，中国的统计。人口排名第97个大姓，读做秦。先安尼讲，是想要互大家较好接受东夷人才有的文化。即字读唱，和大唱的唱共音，唱水安尼写，实在想无，哪有人遐尼天才，有法度想出即字就是唱水的唱。啥物是唱水？即马少年的连井都无看过，可能毋知。教育部有教哦。从整理图，用水桶把水打上来。以我细汉的经验，水桶是平底，是用锁仔吊的。来练习一下注音，声调是中声调，有一个片音声母的青，韵母 u， 青 u 唱。若写罗马字，就照教育部安尼写，有一个藏毋着所在片音，安尼记。唱水，有的所在讲唱水。世间上就是即款天才用意啊，咱才有法度体会即字的妙用。为虾米唱水写即字唱？想要了解，才有甲骨释文的全文。属于东夷人的文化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就无详细讲。即集讲到的甲骨文，长、直、空、阔，像鱼脯仔的厝，唱水的唱。闽南语是甲骨文的母语，这毋是册批话尔。为用台语学汉字37集开始，讲到相通的谥号，就讲到东夷人的文化，一直讲到正是第4集啊。阁有真侪内容，咱会继续解说即句话。以下即段话，我若家己研究，即世人应该无才调研究出安尼的结论。莫教轻易得，便作等闲看。有兴趣研究甲骨文的，这应该是真好的指点。